你拍只 A 啥？无当然迄鱼仔就靠，加，靠，夸张！哎哦，哦，这位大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ictor。今天呢，我带了一把很莫名其妙买的杆子的哈。那为什么会说这杆子莫名其妙呢？就是因为我这阵子啊，在抖音上面一直滑到关于它的影片啊，所以就好奇买了一把来试试看。那为什么会好奇呢？我猜给你们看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它这个啊，你听哦，多了一个声音啊，哈，就是。就跟那个 DC 一样，有一个声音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买了。那再来第二个会买它的原因哦，是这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它这个杆尾搞得像那个有没有？这个啊，断不了这样子啊，这好像太尾吧，对不对？就整个断不了啊，断不了对我来讲就有很大的吸引力。因为我常常在断杆嘛，反正就是因为这个声音跟这个尾巴，我去买了这把杆子啊，好用不好用我不知道，所以今天就特别带出来要玩一下。那这一次嘞，我身上还有带吐司，预防打龟吼。那吐司也可以钓到比较大的鱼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试一下，好不好？那就先准备东西。等一下，我先脱个外套，好了，有点碍事，不是热了，是碍事。先脱掉。那这个杆子啊，我买的是比较短的，你看，超短，所以拿来钓这个可能不太适合哦。就不管了，反正先试一下再说嘛，搞不好意外的好用，对不对？试试看哈。我看一下我带什么东西。今天带的饵比较少，破雷蛙，跟 VIP。靠！我只有带这2个哦，好吧。我本来想说丢个水表饵，但是没有带，应该说没带到了。上次我把它全部拿出来了，直接 VIP 开始好了。啊，对了，这种小 VIP 啊，你们要勾的话，就是勾第一个洞，第一个就好。第二个的话，泳型会很奇怪。好，开始哦，跳。中了！哇，掉了！什么东西？又中了！怎么回事？八丢的吗？太夸张了吧！丢！跳！跳到了，超快的哦！哇，有点重，哇，好大一只哦！速度流，马上就来了。今天真的是失算了，没有带到水表饵哦。不然应该很好玩。我载小孩去上课就赶快冲出来钓鱼了，所以很多东西都没带到。尤其今天是骑机车，更多东西都放在车上，随手一把就出门了。好了，反正开湖就好。我们继续骗老吴，就东。丢啊！哇，很好，一样是无锅鱼，超大只，有看较细只的无？我较大只是变算？现在是要干，要钓哪？黄哥诶！哇！硬举啊！我个样就可以。这哦，才有人去饲啊。这人去啊？有啊，有人去饲啊。这人去啊？有啊。
啊，就饲的才来钓咩？饲的较好钓啊。啊，细尾啊来。靠这细尾。细尾啊，啊无咧。这我6月冰桶就满啊。是哦。 6只鱼啊无啊，我个月拢我买几10块。你全部5个鱼甲钓起来，啊到啊上尾的话就是其他啊，就是无共款的鱼啊。讲个浪吧。放白色的糖试看嘛。那么白色的应该足够夹的，试看嘛。不吞。应该。哦，钓过来有无？哦，白色的啊，食白色的，白色的，就是食白色的啦。有无？啊，这几吨的啊？哦，白色的就钓啊啦，有无？我靠！干什么吐司？你个头诶！吐司边河绿啊，左边河绿，右边河绿。哇塞！哦靠！超好耍诶！无哪吃啊？打入去。哦，靠腰啊！白色的有无？你看，个钓啊，阿拉去啊！没得吃啊？应该是哦。瞬间秒杀呀！来啊！超矮吼，这鱼啊！哦钓啊！哇，超大喙，合一个安尼。你嘛钓啊？哦！啊！马卡！哇！冲过来一只福气啦，靠！好，要你拿吗？够夸张诶，搞到变轨到底是安怎？你看，来买鱼啊，好多，好像这种。倒，唔是吧？是吧？佮加呀，配掉。嚯！来买鱼大鱼伞的，这应该袂涨潮。袂啊，都袂涨潮。哦，超大哎，合一个起啊！佮钓啊，大尾。你讲的蓝蓝绿绿的这尾。我是看谁？青，哎呦，lucky。海鱼。换我。加浮标啦。买你只，咱们浮标买你只。佮钓啊啦，哎配钓。一个，两个，我你讲。你看鱼要够夸张，对边杀过来就钓啊！是什么神仙钓点呢？哇操！小大的合落啊！我来找啊！你拍只 S 啊？无等下迄鱼仔就靠！加！靠！夸张！哎哦！哦，这位大尾，小大尾，OK 啊！背起来好吧，看下长影未？哦，够粗的，够粗的啦，够腰，够咸的。我你脚够雄的，一喙就好味啊！没有，不来了，不好玩。我嘛是跟你好吧？没有给他饲料，他不吃了。啊，够好味啊！你看，这比钓鲈鱼更恐怖。哎，红魔鬼，会开呀！哎呀！还有红魔鬼呢？头前啊，唔讲应该钓袂着。拢叫抢呀，就系啊。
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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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中！哦，要打结喽！头前啊，红红遐有无？有无？红红啊，有无？哦，哦，你看遐，迄个迄肉粽下骹遐。哦，我钓鱼啊！你钓鱼？哦，遐肉粽遐下骹两三只，你看无？你肉粽遐结啊，遐应该有。你去后壁看肉粽，后壁看，迄块应该足济。哦，吐司变合力，好样啊！你没比出干。蛮有影。你今仔看要坐歹几组？哇！直接吸耶！我操！鱼啊，走了了啊啦！鱼啊，你惊死了了啊啦！无半尾啊，干！靠腰！老板没有鱼。老板就是在那里没有鱼。你看我咧笑死！我钓鱼啊啦！我结果你后壁钓鱼啊！哦，这么大尾呢？超大的这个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准备下班哦。今天就是要来钓老吴的了，让你们看一下这把杆子优不优秀哦。啊，其实我这样子测下来啊，感觉是还不错。重点是我买这个，这个较短哦，这个是506 UL 龙，这比较短。然后，拉鱼的感觉也还算可以啦。啊，你们如果有要钓大一点的鱼的话，它有出长一点的，啊，就可以去参考那个长一点的版型，不一定要选这种小的。这个因为我放车厢里面偷跑方便了，所以就买这种。那另外它也有出那个2批的，2批我就没有买了，因为放车厢放不下。好，那再来哈，因为它这个是有冠蜂鸟这个品牌啊，所以价格比较高一点啊。你们如果不要买这个品牌，也是一样会掉的杆子的话，去找它有很多这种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它不是这个标签。对，这个不要说是我讲的。反正就是这样子啊，价格差很多啦。啊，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自己去买，我觉得还不错啦，应该拿去搞钱打也很爽，好不好？如果你们没有要玩溪流的话，不用买这么短，可以买长一点的，大概就是这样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下次见，拜。丢！靠，拔掉呀，拔掉卡称啊！你看啥拔掉卡称？叫人家屁屁，厉害，还搞那么大只。你给到大声。